有请知名主持人吴兴隆台流的主持一上香，以求国军昌隆，社会祥和，民安稳步再上香。恭祝台江兴隆，神威显现，庙会鼎盛，合境平安，感上香。是在哈啊四月哈对啊，这里像四月份哦啊那个小白来跟我们哈联络啊来跟我们啊这一个哈，我们就敲定哈啊就是在哈今天哈啊来录哈啊一早上来的话哈啊怎么到这里看到哈就到这里先车这么多哈啊其实哈啊到最后哈早上哈才得知哈啊这个。这里细心哈啊，跟又有一点这里事情啊，结果在五路建行宫啊开一个记者会